今天呢，我们就要吃的来自嘉义的五星级的童子鸡，是的，到两个月，养不到两个月，概念上大概是一个半月，五到六周就变成我们桌上的佳肴了。欢迎阿基师和吴秉承师傅。好，先从吴秉承师傅这边来，带来我们今天的童子鸡，对，料理名称叫做麻辣烤鸡。麻辣烤鸡怎么做？来，请干。好，来，一开始这个是内地的一个辣豆瓣酱，辣豆瓣，辣豆瓣，对。然后这个 是老什么吗？两个人，我就 是老叉妈吗？啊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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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辣椒粉，辣椒粉放进来，两杯啊，孜然哦，调好之后我会拿来腌肉之外，还有一个就是拿来做炒酱哦，对，就做什么粉？花椒粉，花椒粉，花椒孜然，两杯孜然，两杯花椒，然后辣，其实很多哎，对啊，糖。糖的部分会下多一点点。第一个，辣味这些风味呢，你需要在烤过程糖会有点糖化，所以它的效果香气就会比较足。好，头的地方这边脖子把它拿掉。哦，其实它这块的油脂非常的多。从背的地方，这边有一个骨头哦，那属于到屁股这边就把它展开。后的地方我就会。摊平吗？对，那第一个让它摊平，第二个让它展出来的时候，这些的缝隙我们在腌料的时候就会比较好、吃进去，对，没有特别厚。那鸡屁股你就把它砍成两半了，就没断了，没断，哦，就这边划个三尺，好，按摩，按摩 ，OK， 对对对，帮我把它搓均匀。感觉你会按摩，我都按摩，我都帮我。我今天是客人，我也找他按的，都一样的。比较够力是不是？比较够。来，这边我直接用香油，然后老姜片，葱的部分呢？它刚刚三十，这样就够味了。三十就够味，因为在烤过程它还会有一些汤汁出来。哦。那基本上你在家里自己做的话，至少这个腌制到有两个小时左右。青姜蒜。对。现在这个锅底我就开始一层一层把它打起来。嗯。等一下会让你们试吃这个锅底。一锅烧到底是吧？香料有你的大红袍的花椒。对。然后你要也有那个。这个黑色大红袍，青花椒吗？这个、然后青椒，青的，对，这个香气才会足够。然后也有泡椒，好香啊！有泡椒，泡椒然后也有干辣椒、辣油。泡椒很辣哎。好、啊，干辣椒先拨一半进来。好，这边底很重要，一定要把它打到香，把它放进来。全部吗？全部，全部，全部。哇，哇，那这是厉害啊！味道太浓了，好浓哦。然后这边你再帮我用点米酒进来，把它洗洗再倒进来。哎呦，再多一点，再多一点。好，这样就对了。好，这个酱料里面有豆瓣，所以这个豆瓣香也是一样，要在里面一直把它打起来。哦，好，来进来，很棒，很棒。可是你跟那个什么干辣椒、泡椒这些都不用炒啊，直接再放。干辣椒有，干辣椒放进去炒。然后这三个我会留在最后的时候再炼一锅的油量，再来淋，再来炒。对，那这边泡椒的部分呢，就直接进来。哇哇哇哇，这样多。然后水，我这边汤汁会煮多一点点。好厉害哦，这个。好，这个。哇，再把它铺上来，铺上来之后，以这个今天的这个厚度非常好，它的肉的嫩度也很好，所以这个我会用到不用太高温，在200度左右，大约烤到50分钟。等下回来试吃的时候，会给你们试吃河粉。哦，沾这个，河粉沾这个，哇！对，设计师要怎么处理今天的童子鸡来？来哦，阿吉师哟，来今天呢带来的嘉义童子鸡，你做了什么菜？好的。阴阳调和战士鸡，展示归，因为哈它鸡肉本身的属性呢是属于偏酸的，改造以后，能够产生一点点碱性进来，碱性，对，那就酸碱中和了。怎么造成？有白蒜，还有红蒜，还有黑蒜，对，那我没有过多的调味料，完全吃它的原味。今天的调味呢，完全用鸡粉啊、低粉哦。可以煮这个展示各位。好，那我现在呢用这个调和油呢炒这个姜片啊。这么多姜片，是老姜吗？对对对对，用老姜就可以了。用老姜，老姜，老姜。哦，来。哎，肯了，啊，你都肯起来有油的哦。这段小炒无结婚啦，会安怎的？有当时炒很炒很。嗯。哦。哎，把这个客家板条。棉趴板。棉趴就是手帕，它整个弄的是手帕，所以板条就叫棉趴板，客家话叫做棉趴板，棉趴手帕，手帕。啊，这小酒该放落去，差不多，安尼个会使。哦，会使会使，哇，真好使，你真够使。来，咱放一碗，再烧烧水吼，滚水来，
啊滚一下吼，啊滚一下以后，你就把它变伫个遮。变起来对。哎，啊，甲放落去泡椒安尼吼。鸡脯全部，鸡脯全部打成酱，全部打成酱。对的哟。哇哦！好补，好像鸡白汤。对啊，豆浆色。谁就会知道这是鸡脖打出来的？哦，雅文拜托你，这个变一下哈。嗯。哎，这好浓的那种浓哦，鸡脖的味道哎，浓醇香。我把大骨头取出来，在锅水里面爆香。用这个去煨出它一个味道，肉的部分我把它剃成一个薄的鸡片，那么从肩胛这个地方，我等一下让大家真的是纯粹吃到这个鸡肉的味道，它不带骨头了，好，不带骨头，哇，好，那半只哈，给你把肉来哈，半只，那我会拿中间这个大的曲骨呢，去在这里头去焖它，啊。好，那臀部这个地方就不要了啊。好，那我这边一点点的鸡油下来啊。鸡头不要，不要你，啊，你给它冰冰叉叉的哦。哦，啊，这蒜头赶快倒进去。哦，这么整颗哎。像这样的就是食补的做法。这么叉叉恰恰哈。哦哦。来来来来来，啊，你个饼啊，来来。切这里好口味啊！掉了，真的，好厉害哦！这比我定义我高嘞，你知道吗？嗯。好，那个吴炳仁是不是有试试？好的，好的，好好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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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哇！哇，准备好了。来，接动作，不，有，有，有，好好打。B 什么？不要动作。A， 请问是 B 还是 A？ A， 恭喜答对了。A。馄饨在四川叫做炒手，因为馄饨的包法很像一个人的双手交叠在胸前哈，对，所以因此取其名。来，你们两个现在是有点抱怨的意思。有有有有有有有。耶！第二题过完了。哎，苦茶。终于来了，你先，你先。好，谢谢。我好想吃他们这个，这么好吃哦！对对对，刚刚那个好好，好想吃哦，好 Q 好 Q， 可以想象，因为辣的很过瘾哎，嗯，过瘾的，真的辣，好麻，很麻，真的麻哦，哇，喜欢吃这种，麻的很过瘾哎，可是如果爱吃麻辣锅那一类的嘛，吃这个一定很爱，对不对？一定很好，来回去忙，你这宽粉条今天就可以煮了，宽粉条是煮多久的？这宽粉条其实它是它本来是干的，然后把它泡软就好。进来之后你会发现它开始呈现透明，嗯，那如果里面还有一点点白白，就表示它比较硬一点 ，Q 度比较，所以它的熟成度你自己可以去掌控。刚刚那样很好，就很 Q。哦，那我们就是刚那样的一个熟成度。然后我们的烤鸡已经好了，我来去把它端出来。快，10分钟过了。哇，看起来就好。那个瓜刚被抗的，蛋姐，好叶瓜，我来抗的。粉条爱的，你在家哦。哇哦！哇塞！哇！这个喷出来，然后这个鸡汁跟鸡油，让它融合，赞啦！哇！对啊，技师那边要试试，试试，试试。哦，我们要试试。粉条龙就滚流，就滚流的啦。粉条进去了，粉条。哇，这试吃也太高级了吧！好想吃，好香哦，很好喝哎，嗯，收，好浓哦，而且它的那个姜的味道好舒服哦，嗯，然后那鸡脖汤好像牛奶哦，对对对，生病来一碗病都好了，而且它可以整个味道全部进去到这个饭条里面，对对对，我们完蛋了，我们没吃不到，死定了。除了就是鸡脯跟姜的味道之外，白蒜头跟黑蒜头的味道，最后会一直顶上来。哇，哦，对，就是觉得喝这个吃这个对身体超级好。我觉得这个鸡肉真的好嫩，嗯，而且很细致。我们嘉南平原真是台湾最富庶的。太棒！哎呦，物产丰饶。那个25块钱吧。可以，好，哦，好。
然后这边那个主要负责收碗哈，收碗。哎，接下来要做什么？收。接下来炸这一个绿色的，那什么菜？生菜吗？广东 A， 广东 A， 广东 A， 广东 A。蛋吗？蛋酥。哦，要做蛋酥。炸蛋酥。对。那我们让那个谁吴秉辰事先组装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待会回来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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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等你们回来，我再下锅。哇，这我们等一下一定要吃。里面我这边有加一些笋片，然后刚刚丝瓜，还有一个丝瓜，然后要因为用它的甜，对不对？对，很特别。那笋片呢？口感。然后来，妈你先把锅进去，好，快都也在中间围，这么多辣椒，在集中在中间，对对对。哦，葱花儿，先放这个不错，蒜苗，蒜苗。好，这边一样有青椒进来。然后大红袍，这边会拉过一点香气而已。来，盛个手。芝麻也一起下去。对，一样都撒在中间地方。味道不是还没出来吗？其实我只要让它那个油的部分有一点香气就好，不要太重，因为本身我们里面的味道已经其实蛮重。它如果温度够热，下去会有那种。对对对对对，所以那个芝麻跟整体的香气才会冲出来。哦，来了来了。来了。哦呦！哦，哎，好香哦，那个香气怎么散出来？哇，那个香味，哇，好香哦，赞哦！到隔壁来，阿金组装来。我这个肉有用一点点的鱼露稍微腌过哈，让它鱼露啊，哎，有才有咸度啊，满满的，对，满满的炸蛋酥的动作哈。好，那么直到它凝固了以后，你再去拨散。嗯，哦，没有凝固的话，它还是生的条件。你一拨散，它会变成一个炸蛋块。哦，它粘在一起了。对对。美，太厉害了。哎，师姐很会炸蛋酥哦。啊，真的。哇，好漂亮哦。对啊，黄金的，黄橙橙的。嗯。哦，这个温度大概185了。好，陈哥。嗯。那么等一下，一个绿一个黄，我在这个铁锅上面就把它铺成的漂漂亮亮的。嗯。那你们吃的时候就把它捞匀了都可以吃。看起来就有那种酥脆的感觉。对啊，都是酥酥脆。拿捏的很厉害。好，可以了啊。绿的黄的哈。黄绿相间哈。嗯。我们就一顺着这个太极这样子哈。画两个小半圈在里边，让它堆叠起来以后，它就很耸动了啊！真的是阴阳调和。对呀，因为主题就是阴阳调和，你就要做这个啊。有，对，是不是两个？有了，哎呦，真的，完美哦！完成，完成，好，谢谢。哇！来自嘉义的童子鸡。哎，分我看一下，我不会给你偷吃啊！我，香吗？香吗？香吗？超香！超香！超香！真的超香！超香！跟刚刚吃有什么不一样？你这个问题问得好。味道更浓郁之外，你多了就是青菜跟蛋酥的口感，把它混在一起，有点脆酥脆脆的，嗯，脆脆的，脆脆。吴师傅，以整体来讲，它其实调味没有很重，嗯，可是呢，你吃得到它本身那个酱汁的浓郁度，然后再来就是我刚有吃到一块，就是像羊菇，是不是？杏鲍菇，那因为阿基师有把它化过，其实你在吃的过程，哎，它多了一层的脆度，反而你去增加那个整个鸡肉本身的一个童子鸡本身的一个嫩度，非常非常嫩，而且搭配这两个又帮你做了不同的一个味道的一个所谓的分割哦，那你吃到。炸过的这些蔬菜，它香气又不同，然后蛋酥的部分又补足了一个传统的那种蛋酥香，就是整体搭配，你绝对完全不无聊。漂亮，谢谢，花巧姐姐好厉害，谢谢阿吉师，真的很辣，哇，真的像重庆烤鱼的概念，嗯，很到位哦，嗯，真的超嫩的，嗯，真的超嫩的，那泡椒的香味很有帮助哎，嗯，泡椒香味又酸辣酸辣的，刺激口感。哦，然后它那个这个粉皮已经吸满了所有的汤汁的味道了。哇，你看它，哇，那个肉，哎呦喂啊！而且又搭配上面它那一些配料，芝麻，然后那些什么蒜苗啊，搭着那个酱汁一起吃，对，各种香气，
白玉怎么说？补充一下。嗯，大红袍整个展现在这个菜肴香气的时候，比任何一种新香料都要到位。嗯嗯。那尤其吴秉辰老师呢，他做的这一道呢，鸡肉好吃不打紧了。嗯。啊，我们不会去那个。哎，我跟你讲啊，今天把安尼讲温润的哦，哇，你明仔炸扁冬，明过榨菜啊。嗯。肉真嫩嘞，肉的嫩度加这个凉皮的 Q 度是完全表里一致的。嗯，哦，那这个只能够说，除了这个下调味料的专业功夫以外，火候的经验没有十足的话，绝对做不到。嗯，哎，一定会有一方失败了。哦，嗯，哦，嘉义同学真的好厉害，好真辣，他昨